日前，霍思燕终于晒出大家念念叨叨的小帅哥恩恒。恩恒长大了不少，容貌也发生了变化，单眼皮变双眼皮。小时候的恩恒还是个爱哭宝，萌萌哒，单眼皮，巧可爱。渐渐的，恩恒就长大了。最让人惊奇的是，那双眼睛变成了双眼皮。如果不是孩子，喷子们又说整容了。之前《爸爸回来了》节目，霍思燕和杜江讨论恩恒眼睛的时候就说了，他俩一个一岁，一个三四岁，双眼皮才出来。恩恒吃来的双眼皮随父母。小家伙变得越来越可爱了，恩恒越来越像爸爸了。霍思燕1980年出生于北京市，17岁时因姣好的容貌被导演看中，被选去拍照《水晶之恋》的广告，然后进入娱乐圈。如今的她已嫁给比小自个儿5岁的男演员杜江，两人还有一个很心爱的儿子。成婚后的霍思燕逐步淡出荧屏，过着相夫教子的日子。